对，其实肺癌病人呢，如果等到有症状再来就医呢，大部分发现呢，10之8、9都已经是末期、第3期、第4期了。因为肺癌在早期的时候是没有明显的症状，可能只有咳嗽。那有些病人呢，如果平常就有一些咳嗽的习惯，或者像抽烟的人，他就不容易发现这个早期的肺癌症状咳嗽。然后等到有其他症状，比如说脖子啊或其他地方摸到硬块啦，那肺癌呢也容易转移到其他器官，像骨头啊，有些人是骨头疼痛啊。骨折啊，这时候再来看病啊，或者是转移到其他器官啊，这时候其实肺癌都已经是末期了。所以以往来说呢，肺癌的病人为什么死亡率特别高呢？就是因为早期没有症状，只有咳嗽，不容易发现，都拖到比较末期骨折或者是一些症状跑出来的时候再来看。那这时候呢，在第3期、第4期呢，其实就不能开刀了，只剩下一些化疗、放射治疗、标靶药物呢。那在标靶药物没有发明之前呢，或者有些病人不能用标靶药物呢，那死亡率就会相当的高，1年内呢大概会死掉1半以上的人呢。那这个刘家昌呢，听起来他是咳嗽，可能平常就是抽烟，他就没有以为意。后来等到脖子摸到硬块呢，再去检查，已经脑部转移了，看起来就是已经到处转移了。所以目前来说，如果肺癌这个疾病呢，你等到有症状再来，10之8、9都是已经末期了。所以我们最近医生之前都会推动说，肺癌的病人，如果你是高风险群或者有担心，就必须要做这个肺癌筛检。那这筛检呢，才能抓到早期的肺癌。那筛检目前最好的办法呢，就是做这个电脑断层。那电脑断层里面的低剂量电脑断层呢，是一个筛检的工具啊，它可以发现0.2或0.3以下的这个小的肺结节，而去评估追踪。如果会一直长大呢，或长得更大呢，看起来像癌症呢，就会赶快处理。所以目前来说呢，这个检查还是靠这低剂量电脑断层是最好的检查方式。